也许就像江离说的，你总会有一个什么样的原因对家人。你是我弟弟，但是我相信只要心里想着对方，无论再远的距离都想在一起。我们是一家人，只要我们在一起，我们是一家，哪里都是家。为什么现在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江离，玉坤，子江，小宝，杨洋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如果我们可以喝酒，应该尽快乐一杯。对你来说，做一个快乐的人应该很容易吧？毕竟你能说，我会永远是你的哥。你呢？永远是我的妹。我感觉你长大了，越来越有哥哥的样子了。好疼啊！能不能轻点？你从小就这样，一点小伤就掉，你就不能忍着点？有事我要马上处理，不然很危险。我没事。燕俊，您要是给我跪，我就把手臂还给你。我觉得你说的对，对啊，我既然你有意识，你就是一个真正的人。我是不会回去的。你有权利选择自己想过的生活，我有我想过的世界。能不能尝出啤酒的味道来，一点也不重要。而相应的，李儿，我既然真心把你当成一个人来看待，你就当没有我这个妹妹吧。我就要尊重你的选择。家里道无能，领之无存，难做。李儿会不会太表现？家难当。我记得，万一出什么事情，我快没电了，你别管我。你别管我，哥哥，我不想再拖累你了。你说，小马在里面闹死了，是不是也能算我错误？听话，不然谁都走不了。就像爸爸说过的，再见，哥哥，我爱你，我很爱你。爸，我就是个普通人，我根本就拯救不了这个世界。李儿，世界很强大，不需要任何人去拯救。世界的强大来源于每个人。都有保护自己、保护家人的自觉，都有为爱的人的安危去战斗的决心。他们是我的家人，再危险我都可以。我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别的亲人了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可怜？不知道说什么。我梦见我十八岁生日之前的印象。我一时恐慌，所有人都想随便出轨，他们自己能控制自己。凭什么让你控制？所有的人都不允许你用伤害我家人的方式来达到你的目的。现在人类还没有办法接受新型的，这两个种族之间，不管是谁打下了第一枪，引发的都会是毁灭性的。是你亲自干的吧？李阳，从这个世界上消失了。李阳，是你爸用最恶毒、最卑鄙的手段，为什么？你的小命，我们是什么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恨你？我们是集体闯祸。人类他根本就不可能接受我们，就连我们伟大的爸爸，他们理所当然地觉得人类的命比心机人的命更值钱。李瑶，不管你有没有拯救世界，我都会为你骄傲。有你做我的孩子，真好。因为爱，你还相信我吗？有时候，当然会做出一些。你是我的家人，意料不到的事情。是我的哥哥。李阳说过，我是他最爱的妹妹。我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我的家人了。我没办法面对你们，我差点亲手杀了你。该道歉的人应该是我才对。英魂哥，对不起啊，我有我之前说过的那些话，向你道歉。思佳，对不起，我为我十年前的行为向你道歉，希望你能够原谅我。江离，你相信我吗？当然，每个人都在世界上挣扎，为了自己的目标而挣扎，他们都只不过是做出了自己的选择而已。你觉得未来是什么样的？如果有一天起点真的被打开了，我希望是人类愿意给新纪人爱的那一刻。